那我会真正的教你们。如果你们要真的到最高的一个部分，我觉得你们就需要学这些东西。所以有时候可能会比较没有那么好玩，可是这些东西都是非常非常重要。如果是掩护是这里，然后它这样子，这是最有效率的，最危险的。所以我也是，就是45度还是这样子，还是可以控制它，它不能往左边。然后第二个就是你防守的时候不能这样子看，因为很好的进攻的人，你一看他就走了。如果我需要去盖帽，你就这样子，控球后卫你要，不，去接篮板，对。就是林书豪，他对一些细节的把控非常非常的完美。你后卫怎么去更好的突破的一个有一个路线，到了一定的层次，你该快的时候快，该有节奏的时候要有节奏，跟平时训练差别还挺大。林书豪大哥教我们特别专业的知识，这都是我以前没有接触过的。张宁他就是很懒，他就是不想防守。一副这个一切尽在掌握之中的样子。算了。每次我们打球的时候，就要让他防守，因为他就是不喜欢防守，然后也会犯规，然后也会比较累。80%、90%的球员都是最喜欢用右手 ，NBA 也是一样。如果你可以选，你会选右手，他也是一样。我可以有三个人站起来，你们三个，你挡拆，然后我们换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是防他，我的最重要的是我可不可以到你下面，这是最重要的。看谁更快了。对，你换的时候我没有到你下面，我是在你上面，然后我们换，那我就惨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是换的时候一直 like this right， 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防得很好。所以你看现在你要到他下面，对，所以这也是换人的时候要换得很好。这世界很酷。